先搞下这些，搞得回来，我要到我们。走。对啊，可以把它揪开了。对。不好，别来。听话。不要去了，哎，过来坐来，去，去了，老婆子给你，我好了，啊，这个了，你我让他去发的，把你去吧，对，我给哪里去光的，我不要别个离滚，不要别个，对呀。上货啊！第一条，这起码有7、8斤，啊，应该有7、8斤吧。看这鱼鳞金光闪闪，这个下巴特别尖，啊！啊，先带回去。啥女的？以后完了啥才不来脸色个他？哼，沙尖。多嘴，沙尖，沙尖。哇，最多哈。我这边是发现多少位？来，这条还可以。咦。哇，这边辣螺挺大的。顺哦，哎，小金了。小海钓，太小了。我给他选的个是呀，全部吞进去。这一条吞钩了，钩还在肚子里面，那只能给它带走，它也活不了。你我看到这个多位的河豚啊，这个鳍啊，你啊这个鳍啊，可以喊这个易拉罐过去，你要那个再来。去了。开心，反正这些都是野生的，然后就好菜。好，现在没有什么。对。